我是 Grace。我认识这个 NutriSys 的产品是经过一个好朋友介绍。那么那天我来到办公室的时候，我的咳嗽非常的严重。其实我的肺跟我的喉咙经常非常的痒，很容易敏感的咳嗽，所以我的咳嗽是没有间断过。所以知道我的人他们都替我很担心。那我也不知道有什么方法可以解决。所以那天来到办公室的时候，Jeff 给我3粒豹子油吃，吃了之后呢，我马上感觉到那个咳嗽就能够停止，所以我就觉得这个豹子油应该是很好，我就考虑了几天，我就买了，我就开始吃，我的咳嗽真的是好很多很多很多，好到我真的是觉得说好像已经断根的那种样子。那我就跟人家分享，很多人听到都觉得这个产品对咳嗽非常好，所以他们也愿意来试，所以我就跟几个人分享，所以我也看到他们一样的对咳嗽吃到这个豹子油对咳嗽非常的好呀。那除了这个豹子油之外，其实我还有很喜欢另外一个产品叫做绿茶。我有时候感觉到喉咙不舒服或者是有点疼痛的时候，我就吃了，我马上感觉到那个疼痛不见掉，就是非常的喉咙就非常的舒服那么我吃了这公司的4样产品，就是豹子油、豹子粉还有绿茶，还有冬虫草，我觉得整个人的力气、体力、精神都提升，所以我发现那个生活的那个质素非常好，所以我觉得吃这个NutriSys 的这几样的产品，真的能够帮助到我们的身体的健康和提升我们的免疫力，所以我很开心能够吃到这么好的产品。我希望大家听了我的分享会得到这个鼓励，就是说如果身体感觉有哪里不舒服，比如说没有精神疲乏喉咙痛咳嗽发炎等等，这些你都可以来尝试这个 NutriSys 的这些产品，非常棒，来试试看，我相信对你一定有帮助的。这是我的分享，谢谢。